啊，就梅门公益坊成立到今天已经跨入第11年了。哦，那在成员当中呢，有将近100人左右，其中有20多位都是小朋友。那这些小朋友呢，有的是从小就来的。那为什么会来这里呢？原因都是一样的，就是身体有问题。但是呢，不管是什么样的身心状况，来到这里之后呢，师父李凤山师父因材施教，教给大家功法来锻炼。最基础的入门功呢，就是平甩功。透过平甩功的锻炼，其实这个功法很简单，很好学，而且从很小的到很老的都能够学习，也藉由他们本身传承的这个文化武术啊，来跟全世界用文化来交朋友。这是我们这次行前义演最大的目的啊，让他们能够把文化的力量带出去，把健康的种子撒出去，同时呢也去参加国际武术比赛，为国来争光。他大概从妈妈肚子里面就开始受到影响，因为妈妈怀孕的时候就在练功了。她正式开始练差不多是快两岁的时候开始练。听不出来她是中重度的听障儿，刚开始接触的人会觉得哎，怎么可能啊？我觉得后来我反思的结果就是啊，对，这就是因为我们一直在做这个动作，就是练平甩功，让她的气血循环，让她思绪脑波稳定，让她的注意力集中。跟练功可以让大家那个健康，然后呢不用生病，可以保护大家，让大家来梅门学习。